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绿豆糕。现在复盘一场跟朋友一起打的自地义对战因为是2打3嘛，所以我们两家这边是有130%的加成其他3家就正常100%。首先我是这个绿色的歌德，深蓝色是虾仁的这个马来，红色是印加，橘色是葡萄牙，紫色是朝鲜。那我们这场的文明都是随机的吗？还是你有选？你有选吗？我有点忘了。哇，橘色从这边大老远牵过去了，好像人家港在这边。这两只羊应该用的是你的。哦，蓝色拼这里。所以你这时候就知道他在这里哦。为什么？对耶，那时候你说他们有可能在这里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嗯，好像有看到，看到那个方框这样，有点忘了。哦，哎呦哎，送掉了，所以已经看到了，已经看到了。哇，那你开始看到2家哎，你好像很会看哦。然后这边紫色来搞我的猪，然后我就把它围起来。还想搞我的猪，我让你少一村。那这个130%，它的村民血量会有加了，原本是25滴嘛，加30%变成32滴这样。然后村民的生产速度跟军事单位生产速度也有加成，资源也会有加成。所以目前看起来，我们这边资源是跳比较快的。你们直接吃果的话，其实好像蛮快的。这场你没有捕鱼啊？有这里。对，村民数的话，17、18、16、16、18，确实还是有差的。或者鞋子踢这么久，应该是有卡吧？不是，是因为也没有不知道。紫色这边有看到你，他这么远拉住我。然后这边出去想要把这个墙打掉，我就一直围，一直修。你还在探图哎，我也探。前期花了不少头在搞这个，其实不太好，不太健康啊。这边有做小围，然后你可以做一只长枪兵吧。我们这边是你是这样城堡了，非常快。红色出海，你也有出海。有在控注意哦。他出太多招了吧？他出4招。对啊，好像就不想打。哇，是3个码头在出海。他很热烈打海，不要打海。你这也没控到。还行。OK， 那其实打赢了，其实打赢了。OK， 然后他们有点。还有招就不想打。OK， 那我现在也升城堡了。然后这个紫色来这边就是塔，看看紫色的视野。OK， 他知道我在这里，然后我这边盖一个堡。他真的打很凶我干嘛？我这边盖一个堡，一场很快就爆掉了。然后在这边压一个堡，然后我们等下就有那个战术。这里其实你应该出自爆法会比较赚，自爆法1发，然后换他个2、3发这样。
OK，他们也身上城堡了。对，我的马有看到他在这里，进去绕一下，进去看一下，他家大长怎样。看是，然后这个村民还在揍，有人揍不出去。啊，这边2根塔解掉了。好，蓝色你的弯刀，到处跑。绿色是是我找到这里，我找到敌人在这里，红色在这里。然后在这里压一个宝来做防守。我这边是里面身上帝王，然后有没有出头？有，就有出巨头。这边蜘蛛第二几只哥德维顿，找到做18只了。哦，啊这边啊快点点。然后这边用头车来打这个，蛮聪明的。然后哥德直接来揍这个。没事。然后这边我叫你出运输船，这边覆盖 TP 我已经快盖起来了。然后这里我有出一台冲车，等一下进他的那个，这边还烧我的海。红色这场就主打海啊。然后这里在围底下，上船。而且有个人围队，因为已经带一波进来了。他对围墙围人辛苦，然后我们这台船上溜进来，超烦。超不来。他这里，我前面怎么用？对吧？围墙了半天，然后这个海上解决，这有一帮，又是马来抓抓，然后这边他们在开始出，这边直接来打我的海，我渔船掉了一些，这边开始，那边在抓村民。其实我觉得这里如果村民不要去抓的话，他这个时候被我输掉，他可能就看不到。后来这里是一台风车。哇，差一点点，可惜，没有差点丢掉。那这个再盖一个保防手。他这个船有点闲置，可惜。超多，这招怎么会是一个而已？VIP 是不是？这招短刀收一个而已。你有点那个银冠，是不是？可以让那个渔港自动射箭。好，这一台巨头。好，这边有在打。把一个宝棒打掉。然后这边盖一个宝，硬盖宝，来走这边。他这个村民应该是被撤离，终究是没有逃出来。这边紫色迁村了。
这个头被堵住，然后这边被吵。可以抓到在揍这个，我看那边的3招，被烧掉。然后你已经没传了，你已经没传。哦，这里，在这里，他没看到吗？啊，真没看到哎，他真没看到哎。哇，很会躲哦你。后来就保掉了。这样没看上。我那个就忘了，我就没碰。你的画面是不是会有点延迟，对不对？嗯，你的画面是不是有点延迟啊？对啊，我现在在看头车。啊，对啊，我看没错。这边红色被解掉了，然后紫色这边被毒光了。紫色目前最惨，剩出名而已，而渔船。他们开始有在捕鱼啊，因为海上打鱼嘛。这里的船没有被烧到，还是一直有在捕，只是有点远就是了。然后就是我们决定去打上面。你的木头爆掉了。马来还可以出什么啊？除了出抓抓还可以出什么？那个，你看先看我右上方，会有那个很猛的。好，等你出的时候再跟我讲。这边盖个堡。哎，人都哎，你应该来支撑站上面不要动，他们就不能那个。好，被打走了。这里要干嘛？我要在这边。好，来看。啊。哦，这真的跑进来。这里葡萄牙已经盖了3个大商站了。那个村民很勇敢。这有洞。哎，这怎么会是民兵？嘲讽啊！应该是人按到的。哇，他绕着这个树跑哎，很会跑哎。好，哎，这会不会解掉了？啊，这还有3台巨头。巨头这个宝。毁掉了。头要到我就撤了。但好像有点撤不掉。啊，掉一台。哇，给盗走。勇士是7+0，0+1，3+1，两个都是高远防，可是哥德应该更硬一点，我觉得。跑速的话，一个1.26，一个1.15，哦，英勇士跑比较快。看那个右边。好想夫，可以哦，你的资源换干呢，换我的木头爆掉了。4B 啊，射下4B。对，开始盖城堡。好，量产一些哥德卫队。他这边开始出，哇，盖了4个大商站。那边是英勇士配长剑兵配风行炮，哦，3架兵在这里。只是橘色好像被你夺尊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它是24尊而已？
红色最肥97啊，因为橘色它有那个大商战，那4个就80了，但其他也是105村民左右。那边毛相符出发，这村民在揍这个巨头，哦，找到砍，哦，那开始夹击，我们两边夹击。我在疯狂在修这个城墙，好受不了了，走，快点追上。现在有串串，还有风行炮，这第一波其实没有打得很优势。哇，那边开始独村了。300滴啊，没有点品种，应该要320滴才对。那个马修的品种科技忘记点了。哎，你那怎么会有毛香菇？可以的。啊，丢进去了，丢进去了。这个都在前置。然后这个我其实有这边盖一个堡，然后开始盖那个渔船。这个堡是为了保这个龙甲，我怕被烧掉，然后就开始出运输船，然后各队会再从那边上车。然后正面打哦，很难打，有一些船。但是那个他有那个风行炮。啊对，这是风行炮。其实还是蛮痛的。哇，其实是蛮痛的。哇，这风行炮。可是他们已经没保了，他风行炮已经弹不出来了，他已经没保。人家红色这个是最后一个保了，这个保掉了他们就没了，里面已经没保了。我们已经占偏了这样的区域，他们剩下只有这一小块。你看这个比例，这样跟这样。啊，138还是蛮强的啦，这个资源量也是很夸张。刚刚是爆木头，现在是变成肉跟黄金爆出来了，而且村民出来一直按150村来就一直按。这边有放一些哥德威在上，只是好像忘记研发那个，有在研发。哦，这个才刚研发而已，不然还没研发之前你只能载5个人，有点少。哦，抓到出182只，然后这个保掉了，他们就没了啦，挡住了。打了52分，其实也撑蛮久的，我觉得。资源的话，我们这应该也是非常夸张啊，毕竟有138。好，在你的资源，食物跟黄金，还有石头，都是你。然后木头是红色，红色真的蛮会弄的。红色是出什么啊？啊，红色主打海啊，可是印加打海，虽然说没有不行啊，只是印加陆地的那个军事单位肉量减免好像比较强点。打海的话好像都是吃木金，就比较没有吃到发挥它的优势。这场的话，应该也许让葡萄牙打海会比较好，因为葡萄牙黄金有减免。然后哇，你升超快，11分，16分升城堡，而且地图探索率73%，打得很好。以及，不是，以及是以及是这个，没有。城堡我们2个都6个。玉船27只，然后村民数最多要150村。104分，哇，他们
41村跟42啊，可是这个它是有那个4个大商站，所以80的话121也还行。啊，朝鲜就真的比较少一点，因为朝鲜最先被我们打嘛，朝鲜在这边就最先被我们打。好啦，那这集就大概是这样啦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